好了，兄弟们，5月28号新出炉的无级别，这一轮的军火总共是不多啊，只有40件啊，在无级别之夜的玩家里不是很多，在普通玩家里那肯定是 VIP 中批啊。兄弟们，对于刚才疯狂鉴定灵宝的160的军火来讲，突然变成啊140女武器，这属于百烂了啊。咱们是先百烂还是后百烂？后百烂，还是先冲刺，对不对？还是要追逐一下梦想的啊，最后不行再鉴定武器去。来吧，160的大特技，160专属蓝字。风云命中率来了啊，只要风云率命中上面带个光辉，带个放下，带个流云，带个野兽，带个精青，带个楼汉，随便来个小特技，我他妈的简易哦，简易，而且1.78的风云命率非常的高，极限是1.99，1.78啊，非常的高，相当于考试打88分啊，89.5分，乾坤挪移加凤凰啊，简易加风云命中率，鉴定不亏资源啊，这是金针菇的 bug， 120斤，牛了，无级别来啦，恭喜乐菲菲，所在服务器。无与伦比青蛙瓷在无级别之夜开始2个小时以后再次出无级别成就，求提敏双加，立敏双加，特技特效，不要199的白板，舒服魔敏双加，站起来了兄弟们。好了兄弟们，5月28号新出炉的无级别，这一轮的军火总共是不多啊，只有40件啊，正常来讲40件军火确实很多，但是在无级别之夜有人准备250件、100件啊，40件就不算多了啊，在无级别之夜的玩家里不算多，在普通玩家里那肯定是 VIP 中批啊。这衣服能卖个几个 W？ 这衣服我说一个数，你们看是贵了还便宜了？这衣服10个 W 贵了还是啊高了还是低了？因为它虽然为四孔，但是它双加35，而且能熔炼，初始防御爆了25，120魔敏，反正肯定比武器强多了啊，魔敏女一啊，非我所用。物理系的梦想，物理系的梦想，物理系的追求，物理系的梦想，选择的余地，物理系的梦想，三蓝字我眼花了，专用出来一个三蓝字我眼花了，我靠，兄弟们，三蓝字之我眼花了，我他妈的服了，珍宝简易加坚固加盘丝，140的双加武器竟然一个有用的都没有。